雪连天射白鹿，笑书神侠倚碧鸳。金庸群侠传，今天我们就来到了风花雪月的大理城，天龙八部拍摄地，带你沿虚竹脚步进西夏找梦姑，带你去解真龙棋局，带你去看大理王宫找段誉。走吧。哈喽大家好，我们是一点雨欣。那现在呢，我们是在云南的大理古城，那这里呢是天龙八部的影视城。我们在电视剧里面看到什么西夏王宫、大理城、大理国门，那今天呢我们就会在里面全部看到。去买票咯。这里我找你。很20块钱一个人。一进来这个城门旁边就贴有缉捕，沿着这条主路走，在这个尽头你就可以看到德胜门，霸气的一个壁画，这上面还画着金龙。那在我身后呢，这个就是段家彩楼。我们都知道《天龙八部》里边有个叫段正淳的，这个彩楼就是为他的二女儿搭建的彩楼，抛绣球招夫婿的。然后这个德胜门有三个门槛，中间这个最大的门呢是帝王门，两旁的这个小门是一个是文官门，一个是武官门。那门口呢有四个大象，那这个四大象呢也是代表吉祥如意的意思，并且呢看这四个大象，它的脚的话是实实的踩在地上的，所以这也代表着寓意着大理国它的一个根基的话，四平八稳，屹立不倒。再看这个城门哈，德胜门上面有三塔，这个呢就是三塔的一个代表。因为大理国时期的话佛教非常盛行，22个皇帝当中有9个都是出家为僧了，不爱江山，不爱美人，只爱佛教。现在我们就从帝王门穿过进皇宫了，皇宫内殿。话说这个皇宫内殿呢，也是那个段正淳、段誉的大伯保定帝啊，在这里会客。大理皇宫仿造的就是一个宋代的建筑，跟我们之前三塔看到的崇圣寺有一些不一样吧。在这个大理皇宫，我的左手边雨林卫呢，这里是一个箭场，右手边天龙剧场。从皇宫出来呢，左手边就是月到风来亭，在这里就可以看到整个洱海的一个样子。小寮街、大寮街前面呢有一个日本四僧塔，现在我们就去找那个日本四僧塔。它是一个木塔，是修建于明洪武年间的，但是我们现在看到这个话是改造过的，是在2005年的时候，日本的那个巨星高仓健然后在滇西拍摄千里走单骑的时候知道这样的一个木塔，所以当时捐了10000美元然后来重新修复。沿着往上走，这里有一个非常古老的这样的一个圆拱城门，穿过城门呢一直往上走就是西夏王宫的。大家还记得《天龙八部》里边的孟郎和孟姑吗？西夏公主就住在这里。我们现在就沿着虚竹的脚步，然后进到这个西夏王宫里面。话说这个西夏王宫的门头啊，怎么感觉像日式的那种。这个西夏王宫呢没有大理王宫的那么大的气派和宏伟，但是呢我们可以看到它更加的异域风情一些。现在就进皇宫咯。除了几个别院，然后加上这个全是金柱子的这个阁楼式的建筑的话就没了，所以我们现在的话就返回去下山。我们发现一条小路，从这里穿下去的话应该就是镇南王府和那个镇南王府的水井了。小路出来，这里就是那个大路咯。来朝主打高，现打现状。这里还有一个小的佛塔，姐姐说，她说镇南王府这边的话正在维修，所以圈起来了，几个门都是关着的，关得严严实实的，所以进不去。那走吧，我们去看一下这个真龙棋局。云南这边啊，对于这种棋局、围棋是很有历史的。真龙棋局，真龙棋局，无崖子啊，真的是耗了多少年都没把那个真龙棋局给搞清楚，结果被虚竹不小心的一颗子活了全盘棋，所以有时候就是无意插柳柳成荫。现在前面呢就是这种云州的城门。话说如果说真的拍电视的话，我觉得也不太可能，因为这里确实太小了，很局限。现在2点钟了，有表演了，我们现在就静等。
百姓之福。来啊！在。请众位贵宾进城观赏。遵旨。皇冠上宝地，有请诸位贵宾进城观赏。起驾。好，回去。我呢？那这期节目就这样了，谢谢大家的观看，记得大家一定要评论、点赞和关注哦。我们现在在云南大理古城的田龙八部，拜拜。